紧吗？多少？多少？一半左右。天哪！5、6、7、8，动动动，拉，不要，动动动，拉，嘎嘎嘎嘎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再来一遍，再来一遍。我操！慢一点，慢一点下来。然后，都有抬。Hello，来吧，来吧。累吧？累了。跑跑跑跑 ，and shoot， and shoot， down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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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own， 闪，给他，再给他，给他。5、6、7、8 ，1、2、3、4， 呼，再下去，然后全部不用先看这个 ，cover。啊，follow 他唱的嘛，对不对？大概是1、6，所以呢，那我们要凸显他的时候，我们尽可能的在这个我接下来要降一点，对，我们低一点，也是，你可以高一点，对对，你可以冲，OK， 5、6、7、8，你可以抓你一个人表演吧 OK， 这是一个表演吧。起飞，对，棒棒棒棒，加油！2。6、7、对，蹦蹦蹦蹦啊！嘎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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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under， 像你这里有没有会的？它的直接不就是下的，撑着直接，我没有会下去。我最不擅长的是下这个动作。Yeah, let's go.
呼呼呼呼呼。你是这个高度， OK，我是这个高度。啊，你做的那种接对，你这个，我看是高那你就是咚咚。再高一点。好，OK，咔咔咔咔，咔咔咔咔，我咚大咚走啊，来大跳大跳大跳啊，快！来来来。这一段不可能说是不流汗就过去了。对，你们现在跳的这一遍，我看了一下，普遍偏快，没有做到游刃有余。这个棋不是你的动作到位，而是你的质量、你的身体运用都是要一样的棋。你们只有做到这样子，大家才会说这是哪个团队好厉害。再来一次，来。好，再来一次，还是这一段，就这一段，这一段我觉得跳炸了，跳齐了，无敌了。来，对。放弃。呼吸呼吸，然后你这个时候靠谱。喂，大家好。行，今天就这样。我相信喜欢你们的人看到哇，这个舞这么密这么难，哇，可以做到这样，就他们也会更加的愿意去相信你们，愿意为这件事情去付出。不可能，这个舞不可能是跳一天就能跳成这样子的啊！明白。所以做好做好。谢谢。金毛哥。来。以前就是去参加那种 battle 比赛，就是这样，就化好妆之后站在下面等，然后中途会穿插一些，不是，这就是一个 battle 比赛，就是穿插一些表演。有时间吗？很棒，这都是你们没有了。好了，加油！行，加油！
黄文静，黄文珍，黄文静。然后他们过程中解决各种故事。拉伸现在不是换动作了吗？换成这样了吗？新一代拉伸，多练点肩啊，给大家秀一下。来，给大家展示一下。来吧，展示。以后再说。现在还不是以后是多些舞动。这应该一切又从头。然后这1000年之后我跟你说，我们再等1000年。当然。我们要兴奋一点。想成为我皮卡吗？国际中帅气的 Project C。3、2、1，好声，特别赛。来，有请我们现场女主角上台。好，还有刚刚这位朋友要回答3个字，回答3个字，好不好？我们期待一下。我愿意。可能说有点激动，这以前很小的时候。